大家好，我是圈圈。宝宝咳嗽总不好，给宝宝喂完药后，妈妈们总是很忧郁，这个不敢给宝宝吃，那个也不敢给宝宝吃，生怕吃多了会加重病情。到底咳嗽宝宝不能吃什么呢？下面就随小编一起来看一下吧。1. 应注意少食发物，如羊肉、海鲜、螃蟹等。2. 避免使用容易导致上火的水果，如桂圆肉、荔枝等。3. 少吃辛辣刺激的食物，如辣椒等，油炸食品也不宜多吃。4. 中医认为，身体一旦受了寒，就会伤及人体的肺脏，而咳嗽大多是因为肺部疾患引起的，此时如果再吃冷饮，就容易造成肺气闭塞，症状加重，日益不愈。5. 中医认为，咳嗽多为肺热引起，儿童尤其如此，日常饮食中多吃肥甘厚味，会产生内热，加重咳嗽。此外，油炸食品也不宜多吃，因为油炸食品会加重胃肠负担，滋生痰液，使咳嗽难以痊愈。